高压锅炖排骨。排骨剁寸段，放入清水中浸泡15分钟。姜切片，蒜拍扁，大葱切粒。锅中放入适量油，油温烧至七成热，放入排骨，中火翻炒，炒至排骨表面微焦，加入八角、姜片、葱粒、大蒜炒香，加入料酒一勺，生抽一勺，黄豆酱30克，清水适量，大火煮开，倒入高压锅上气后小火压15分钟，待高压锅自行冷却后打开，加入盐半勺、白糖半勺，拌匀即可。